完成啊！朋友啊，阮做甲大粒歌、细粒歌，一定爱来好好甲恁分享。这两本是台湾念歌仙周定邦老师 A.K.A 阮老爸今年的新作品。这是一个甲西方的经典剧本翻译做台语的计划。头一本新写奏鸣曲，其实就是莎士比亚的《马克白》这出戏。第二本《利西斯苏拉达》，查甫人甲查某人的战争。这是西元一个希腊戏剧，反战佮有性别意识，非常的前卫。若是出做剧本册，阮佮甲因录做有声册。一开始阮爸讲伊要出有声册的时阵，伊佮问我讲啊有声册要安怎做？我哪会知影？好佳哉，好佳哉！身躯边有足够做音乐的朋友，就是阮男朋友啦。录音做配角做啥样的效果，真正做够好势。甲爸爸、甲男朋友做伙做工课，嘛是真大的考验。看袂清查某人的心肝。什么查某人的心肝？查某人的心肝就是好心，连这也唔知。阮伫4月26日，这礼拜日下晡2点到4点，伫台北的左传有书会办新册发表会，会当来听阮分享。到时阵应该分享一寡做册的过程，还佫有册内底的内容，互大家听。欢迎大家来现场甲阮支持。阮想要互大家知影，台语毋但是生活的语言，嘛是会当成做文学、艺术的语言。